各位大德、各位爱花的菩萨们，大家好，阿弥陀佛。今天呢，各位爱花菩萨可以看到呢，在我前面呢，我用了一个圆形的一个陶盘啊。那这个盘呢，它也算是一个创作陶啊，因为陶艺家呢用很多的陶哈，可能用手的力量啊，然后陶片的一种立体感啊，然后去做出这样的一个陶盘。一般来讲，我们的陶呢都会很均匀的把它抹平哈。那这个陶呢，它有一点凹凸的层次，那有一点岩壁的感觉哈，所以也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花器啊。然后呢，在这个花器的色彩上面，它选用的是属于比较有一点点粉色系的啊。那这个也是一个比较创新的一个运用啊，因为我们知道在中华花艺的插花里面呢，我们有所谓的5大正色，就是红、黄、蓝、白、黑啊。那一般来讲，黑色呢就是用水跟花器来代表，所以一般来讲，我们的花器都会是比较重的颜色啊，就是深黑色、咖啡色、咖啡黑色这样的一个色彩。好，那这个花器它的创作本身有一点现代的陶艺家的作品，所以呢，它用的是有一点点在粉色跟绯色的之间的一个色彩的感觉啊。那我今天在这上面架构了一个这样的一个风化板啊。那各位阿花菩萨可以看到呢，因为这个风化板有一点不太好架哈，我怕花很多的时间，所以我先把它架起来了啊。那各位可以看到这个风化木本身呢它可能都是经过很长岁月的一个侵蚀所造成的这种各种的一种变化啊。那这种感觉呢是非常有这个时光岁月的一种美感哈。那这个板子呢，平常我们可以当它是就是垫板啊，就是沉积放在桌面上，然后我们可以在上面摆设一些作品哈，或者放一些花器或者一些美美的东西哈。那我现在把它立起来，它就可以变成一个像一个面的一个造型哈，那也像一个山壁的一种造型的感觉哈。好，那我在把它立好之后呢，好，我发觉它有点微微的向前倾斜，所以我们把它拉向后一点点哈，因为我们在做一个作品，如果它向前倾斜的话，会造成给人家一种好像一种压迫感哈，像人要倾斜后倒下来的感觉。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如果做一个直线的平面的设计，我们会微微向后倾差不多15度哈，那这样比较会就是不会给人家造成一种压力的感觉哈。好，那我利用这个平面呢，所以我们这一次很多这个干柴与生花的一种搭配的一个运用哈。好，那这2天呢，我到那个花市去买花啊，那我就看到我们真的讲说春有百花，秋有月啊，那夏有凉风，冬有雪。任何的季节呢，都有它非常美的这个适时的阴阳的一个变化哈，让我们非常的喜悦啊。那只是因为我们现在的人都太忙碌在工作上或者在忙碌在自己的一些私人的个人的事情上面，那我们常常忘了去欣赏大自然的这个风花雪月哈。那不知不觉呢，好像跟自然就离得很远了哈。好，那事实上呢，为什么艺术它有这个价值的存在？就是其实透过艺术的创作，它常常会把我们那颗很美的心啊，那个觉醒的心呢，把它唤醒了啊。所以美是需要熏习的啊，就像佛法一样哈。那美是需要库存的哈。那也就是说，我们常常要去欣赏美的事物啊，然后在我们的内心呢有一些存款哈，所以我们不只是在那个银行里面要有存款，更重要呢，其实在我们的心里呢，我们也要有一些美的这个存款。那更重要的，我们要有资粮，也就是说我们在佛法上面的这个功德资粮哈，我们所谓的功德法财哈。好，那我们刚刚提到美的一个存在，就是说呢，我们会发觉到了秋天呢，然后呢，就是整个市场上呢，就各种的果实，虽然现在还没有进入深秋哈，如果深秋跟初冬的时候，我们就会发觉就会有很多的
那个红色的果实哈。那现在是在夏跟秋的交际的时候呢，那我们会发觉果实也慢慢的成熟出来了哈。像各位阿菩萨可以看到我手中的这个花材呢，我们称它为天珠啊，天珠花是他们把它定了一个名字叫天珠哈，所以也是都用一些很美的名称哈。那像我们今天也过几天我们也会有那个玛瑙的花材哈。那我们会发觉呢，很多自然的这个资材呢，你不一定要追寻真正的一个珍珠跟玛瑙像这个天珠哈，他们把它取名叫天珠。那你现在看起来也许觉得它不像天珠哈，因为它是整个绿色的可是它会随着季节的变化，会产生各种不同的一种感觉哈。好，那我用了一些天珠。那这个天珠本来是很长的，我把它剪成一段一段的哈，把它完全是应用它这个果实的这个部分哈。那这个天珠呢，它到了秋天比较深秋的时候哈，晚秋的时候呢，或者到了冬天的时候哈，它就会变成各种颜色哈，变成一点红色啦哈，然后变成红绿相间的颜色有红又有绿，哇，那个时候就更漂亮了哈。不过现在呢，它整个一片的这个绿色的感觉呢，我觉得也是非常的好哈。好，那我在这个下段的部分呢，我再用了一些柏哈来增加这个绿意因为我们用了很大片的一个干柴哈，就是这个风化木哈。那作品会感觉上干柴有它的优点因为它就不会，它的优点就是它不会它是干燥的花材，所以它不会那个再枯萎了哈。那生花的就是有时候它会枯萎了，但是呢，如果我们做一件作品，我们的干柴比例占得太多，会觉得它的生命感比较不够所以我们怎么样在插一个干柴的过程中呢，还是要把那个生命的一个感觉表现出来，这个也是很重要的哈。好，那我现在把前段的部分插了一些的侧柏了哈。那我在后段呢因为我们虽然说中华花艺它是比较注重前面部分的一个欣赏但是有时候后段的部分呢，我们也要做一些简单的修饰好，比如我在后段呢也加一些的这个侧柏然后因为这个侧柏一上去之后呢，我刚刚有做了几个那个立煞那我就用这个侧柏呢，也刚好把它修饰一下下好，我把这些侧柏做一下后段。好，那各位阿菩萨可以看到，现在虽然我插的还不太多可是它后段就也有另外一种深意然后尤其是透过那个水面空间的感觉那你就会觉得又有那个干柴的那个风化木的一种美，然后又有柏的一种美然后它还有水跟这个植物之间碰触的一种美好，那我后段呢再用了这个树兰拉了一段后景，那我们的作品就更有深度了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作品需要有前景、中景跟后景这样三景的一个效果好，那我在后段再加一些的这个树兰增加它整个后段。好，我把这个树兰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树兰呢就有一个后段的一个深度的感觉了那我们继续来做前段的这个部分的一个插作好，那比如说呢，我在前段的下段呢，这边也是再给它加一点点的树兰这个树兰的叶子呢，虽然说我们好像平常不是这么的去喜欢用它但是其实它的叶子真的是。因为它只要不要长到太大叶那就它的那个效果就会非常的好。那它如果很大叶，感觉上就觉得看起来好像比较没有精神那它如果常常把它修剪像我们的后花园呢，就有一些树兰，然后因为常常的修剪，它每次长出来的叶子呢，就会小小叶的，然后看起来很有精神好，那而且它的造型也很特殊那各位阿菩萨现在可以看到呢这个作品呢，我就把它绿色的部分
给它架构好了。好，那我发觉有一些天珠它有一点点重叠哈，把它剪一下下。好，然后我给它放在侧面的地方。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插做有色彩的花哈，比如各位阿婆萨现在可以看到我手上的这个是瑞香哈，这种小花呢啊，那粉粉的颜色哈，我把它搭配在这个作品里面。像这种成串的粉色的小花呢，在西方哈我们会比较常常看到哈，可是在我们台湾比较少看到这样的这个花材哈，这样子就是其实它也算是木本的啊。那个古书里面记载说呢，孔子的母亲呢，因为闻到瑞香啊，然后之后呢就生了孔子啊。那我们知道我们常讲一句话说。那个天不生仲尼，则万古如长夜哈。那在这样的一个记载中呢，这是中国古代的一个记载啊，就是说对于孔子的出生呢，其实他也是有一些奇特的一些因缘的。好，我用一些瑞香做它的下段。因为这个花呢，它插起来的效果很美，好像在那个溪涧边呢。然后呢，有一些野花、野草在那边很自在的、很自由的在开放在那里哈。所以记得李白有一首诗呢，他说：问余何事栖碧山，笑而不答心自闲。桃花流水迥然去，别有天地非人间哈。那意思就是说，其实大自然的这种美妙、曼妙哈。跟那个住在自然中的一种喜悦哈，那你从自然中的一种感受啊，也就是说呢，所以我常常觉得熏习佛法是非常重要的哈，因为那个我们讲说佛者觉也，觉就是说我们能够把我们那个觉性啊，就是那个禅心觉性能够开发出来。那当你的那个佛心禅性能够开发出来之后，你就懂得去善用你身边的所有的事物跟美好的因缘哈，不止在画艺的创作方面哈，不止在艺术的创作方面，在各个方面，我觉得它都是最好，佛法都是最好的一种潜能的开发哈。好，那我现在用了这个瑞香呢来做它的这个下段的部分跟色彩的一个运用哈。那我现在这样子在构图的过程中呢，其实我也是运用这个点就是瑞香本身是一种花的一种点然后呢，天珠呢，它是一种果实的点因为我们知道构成一个造型花，它是利用植物的点线面块来做创作比如说这个风化木，它本身就是一个面。然后呢，它面如果我们插的话都是点，那就会觉得很松散，那没有力量的感觉那可是因为有这个面，那它就会有一个力量的感觉所以你在创作的时候，你怎么善用点线面块之间的一个交集结合然后来做这个创作。那各位爱花菩萨现在可以看到，我应用这个瑞香这个粉色的小花的这个点跟天珠的这个点。然后呢，来形成一种松软块就是我们插花的时候，我们有所谓的松软块所谓的松软块呢，就是松松软软的这种块体所以我们利用花跟果实小的点，那形成一种松软块的感觉那各位看到我手上的像这个电讯兰叶，它就算是一个面可是这个也是这个风化木本身也是一个面，它是一个干柴的面。那这个是丝柴的面，那这是一个大片的面，这是小片的面那所谓的造型花呢，就是应用创作者对于这个点线面块的一种组合跟运用，那怎么样去构图那训练你创作出新的美好的一个花型好，那现在这样子，我把这个空间布置好了那我希望呢，我能够在这个作品中呢，再做出一种比较突出特殊的一个色彩的一个搭配跟运用因为这个似乎看起来是一个
构图了，但是它的焦点不够明显，就是没有主花的部分啊。那所以说呢，我必须加一点点主花哈。好，那我们来试试看哈，因为我们最近有很多这样很美的这个兰花哈。那这个兰花呢，我来试试看，如果我把它挑高啊跟压低啊，怎么样去创作它，做出不同的一个造型跟感觉哈。这个季节夏天很热哈，那但是很棒的一点就是你到花市之后，你会发觉，像我最近刚刚好久没有去花市了啊，然后一回来到花市去呢，就会发觉呢，我们花市好多很美的这个兰花哈，它真的非常的好看哈。那我们来试试看哈，怎么样把这一朵这么美的这个石斛兰呢让它能够在这个整个这个风化木头形成的这个面中把它表现出来哈。好，那我们把这支很高的这个蝴蝶兰，很美的这个秋石斛哈，然后把它插上去插上去，然后我们用这个整片的这个面哈，这个风化木的这个面来衬托这个秋石斛的一种美感啊。那各位爱花菩萨不知道会不会感受到，就是说呢，多了这个风化木呢它两者之间的搭配呢，那感觉上就更好了哈。有一种山壁中，我们知道，尤其是好多的那个山壁呢，它会长出很美的这个兰花因为像我自己一直都是住在比较山区里面哈，然后会看到呢，其实在大自然山中呢那很多的兰花呢都是生长在那个大树上哈，或者那个山壁的上面的哈。好，那我在这边呢再加一点点，再加一支哈，来跟它做有一点点的呼应跟对称。好，因为我们在下段呢插了很多的花了所以会感受到那个剑山哈已经没有很多的空隙了所以在插的时候会比较不好做哈。那为了增加它中段的一个效果跟感觉哈，那我在后段的这个部分呢，我试试看再加一点点绿色的哈，或者在侧面的地方我再加一点点绿色的色彩，然后来一点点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称为大南天哈，那也称为10大功劳10大功劳哈。这种花材呢，也是非常受到很多插花的老师喜欢的一个花材哈，因为它的那种插作起来的那种感觉呢也是很有风味，而且很特别的哈。那南天有2种，一种我们称为小南天就是我们平常常用的那个南天竹哈，那这个我们称为大南天好，那大南天是比较没有说1年4季都买得到，它也是有一个季节性的花材。好，那这样加一点点绿意的感觉。好，那我在后段的部分呢，因为我们说过呢，我们插花不只是那个前景的美哈，如果说我们的后景哈，我们也可以考虑到的话哈，那我在后段的部分呢虽然我们说呢后段属就是我们有方位的艺术，就是有东南西北哈，那后段属于北方那北方呢，我来插一点点的南天竹哈，也增加一下后段的感觉。好，让后段有一个深度延伸出去的感觉。好，那我这边还有一支的这个兰草哈，加在后段。那这样子有一些作品呢，如果我们是纯粹是只看前面呢，那可能我们就不用考虑到后段。但是有一些作品呢，像现在很多的展示的空间呢，它可能需要就是说呢，后段也可以看得到的地方哈。好，那我们再把这个兰花的位置稍微调一下下。OK， 好，那我们试看看哈。好，那我们今天呢这件作品呢，就是以一个这样的一个风化木作为主架构，哈，然后呢利用造型的一个原理所创作出来的一个比较大型的一个作品。那让您欣赏一下，看看
这样的作品呢，是不是在日常生活中也会给你一些特殊的一个灵感？好，那接下来的这一件作品呢，各位爱画的菩萨也可以看到呢，这是一个变形的，应该说是创作的一个碗啊，因为我们介绍过，中国花艺有6大器型，叫瓶、盘、缸、碗、筒、篮啊，那碗是其中的一种。那要区别碗，最主要就是它是宽口的，然后尖底的啊。那这个是一个创作陶哈，它就是它是比较做一些造型的一个变化，然后在碗口上嘛，它弄了有一点像花的那种形状的花边的感觉啊，所以我觉得有一些现代的陶艺家的作品，我们也应该去欣赏它哦。虽然我们很喜欢古典传统，但是很多现代的陶艺家他很用心的这个部分呢，那我们也要去鼓励他哈。好，那我们说碗花呢，要以插基点为正宗，也就是插在中心点啊。那我用的是主矢插啊，因为碗花有一个花型，它只有主跟矢啊。那没重枝，就是没有刻枝，只有加重枝哈。那各位爱花菩萨可以看到，我这边有一些像这样的一个姜花哈，因为夏天呢也是那个姜花这种科属的花材呢长得特别多的时候啊，像现在这个野姜花也好多哈。那这种植物呢，都在这个季节呢生长哈。好，那它这个姜花呢，那个花头圆圆的，看起来好像不是很美的感觉哈。但是你仔细把它看，它的里面呢，它会开出一朵一朵的小白花上来哈，也很特别。那当然，它更特别的一点就是说，它这个姜花的线条哈，各位爱花菩萨可以透过画面看到，两个这个弯曲的这个线条的这个重叠的一个变化的一种美感哈。那我们知道呢，插花不只在欣赏花的颜色哈，我们说花好在颜色，那颜色可仿效，但是花妙在精神，精神人莫造哈。那我们东方的艺术，它最棒的一点就是说呢，我们的花材是从叶子、花朵，然后枝干啊，甚至是根部，我们都能够善用它，那喜欢它，也欣赏它哈。那不是只有欣赏到植物颜色的一种美而已哈。那各位爱花菩萨可以看到，我现在用了一点点的这个南天竹啊，就是10大功劳哈。那个大南天来做它的后段的重枝，增加一点它深度的感觉哈。那这个南天呢，它叶子非常的稀少，但是也形成一种很沧桑的一种美感哈。所以我觉得花呢，各有它很曼妙的地方哈。那各位爱花菩萨可以看到，我现在手上有一朵哇，好美的这个百合花哈，这是台湾的香水百合。可是呢，我们常常说呢，插花的时候呢，不要插到太开啊。我们说呢，久长新手后，花长半开始。所以各位阿菩萨可以看到，我把这一朵最漂亮的、最大朵的花给剪下来了。不过没有关系，像这样的花呢，我们可以另外去运用它哈，它的效果也是很好的哈。好，那以我们这个碗的大小呢，其实它应该是大概3朵花就够了哈。那我们台湾这个百合都非常的美哈，我还是再剪掉1朵哈，不过没有关系哈，因为它还是可以我们可以再运用它的哈。那像这2朵花，我们就可以运用别的手法做其他的插作哈。好，那我现在以百合作为我的主花啊。那我们刚刚介绍过主矢插，也就是呢，这个姜花呢是我们的矢枝。好，那百合是我们的主花啊，所以各位爱花菩萨可以看到，主跟矢已经插起来了。那这个10大功劳是做它的后段的重枝哈。那我现在再来要考虑到它的基盘的部分哈，比如说我要用叶子做它的基盘啊。那
我们最容易取得的花材就是花市的这个电讯兰叶哈，因为有时候插花呢，我们都很期待用一些奇花异卉哈，但是有时候呢，奇花异卉的取得也是相当的困难的哈。那有时候就是很自然的我们很容易取得的花材呢，也是一个插花的一个重点哈。好，那我用这个电讯兰叶呢，在它的前段、后段各用了1片，好，那这样可以增加我们下段的力量哈。所以那个袁宏道在那个这个平时里面讲他说呢，上触下翻哈，然后下段的力量要比较够一点点哈，然后我在下段的地方呢，我就再加一些的绿色的植物哈，因为我们今天用的这一个姜花本身的色彩呢，也是属于比较干的一个色彩哈。好，那我再加1片的这个南柏哈。好，但是我刚刚的这个南柏呢，它的高度会跟我的这个南天竺的高度呢，很接近，好，所以我把它稍微降低一点点，因为那个很难得的就是那个大南天哈，这个10大功劳本身呢，它的那个线条是很有特色的哈，所以我们不要把大南天的那个面的感觉给遮住了哈。好，那我用了2片的电讯兰叶做基盘，好，那我在这个地方呢，再给它加一点点金黄色的小花好了哈。其实这样的主使插就是一个很简单又很标准的一个主使插了哈。但是我想，我还是加一点点中段的一个花的感觉哈。我们试试看用这个非洲郁金香，看看它的效果哈。好，我把它从侧面加一点点让它有一点点金黄色的那有些时候呢，在某些空间场合，很喜欢像这样很简单的作品因为我们常常说呢，其实简单也是一种美哈。好，我加2支的这个，像我们那个佛心花海的节目的好多的观众就很喜欢很简约的一种美感的花他们对于简单的一种美是特别的喜欢的。那我们来欣赏一下这件作品哈。好，那这样的一个很简单的然后线条的优雅的一个网花呢其实是我们一般学花的人呢很容易可以创作的那你只要家里有一个这样子大小适合的碗，然后放上一个剑山，那找到一些适当的一些花材呢，我们就可以做一个这样的一个作品的一个创作。愿此香华遍满十方，供养三宝，护法龙天，普熏众生，共入佛智。阿弥陀佛。